心里有几个抽屉，是不能放开的秘密。经过许多年，他们不曾想起。心中有多少回忆，是不能碰触的自己，渐渐变成悬疑，够不够美丽？我才模糊了期待，就有勇气再重来。暂时不明白，但我愿意等待。谁记得谁痛苦？你说的容易，努力模仿你轻松语气。我的生活还要继续，好不容易。就算是等待只换来对不起，我还是可以说服自己，舍得每一段风景，因为舍不得自己再想起你。